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10月22，诗篇75篇9节到10节安尼讲：独独我要报扬，直到永远。我要唱歌学乐雅各的上帝，歹人一切的角，我要斩断；義人的角，要得到牙起。三角來祈禱，互阮的角得到牙起的天父。阮感謝你，主啊！你是古早、現在，直到將來，永遠直直的真活上帝。主啊！你的名佇全地到這懸大。主啊！你的意思對佇阮到這寶貝。主啊，全地攏要來對你出歡喜的聲，全地攏要敬拜你，也要吟詩學樂你的名，因為耶和華你是至權，盤過全地；你是至尊，盤過正生命。主啊，因為你是阮的上帝。主啊，世間人的所行，你攏緊緊看，人一切所做，你攏在監察。主啊，獨獨阮要報揚，直到永遠。主啊，我要唱歌學樂你。歹人一切的角，你要斬斷；義人的角，要得到牙起。祈禱是奉主耶穌基督的聖名。阿們。耶穌聽你，賜你平安。